从小到大，我们学会的是漠视、无视，甚至用微笑去否定、去拒绝。可是，叶凛学长。你们考进文博学院是为了什么？为了兴趣，为了爱好，考古玩古，父母之命，为了叶凛。他身上有我们早已失去的真实。蕊宁，叶凛哥，我想找叶淼，可是他不接我电话，你知道他在哪儿吗？不接你电话，他在我身边啊。那你等一下啊。喂，叶淼，我想问你，你小时候有没有我们见面说啊。好，我在食堂门口等你。好好好，我马上过去啊。拜拜。哎，夏水宁，这儿已经够安静了，有话直说吧，找我干嘛？小时候陪我坐在台阶上看星星的人。从来都不记，既然你这么怀念小时候，这么耿耿于怀，好，打个赌，如果下雨，就代表记忆还给你了；如果没下，虽然这不可能，但我跟你好赌。